再变成弯，再往前，再往前，脊椎往后，脊椎往后，然后胯这边再往前，延伸，手是这样子下来，延伸，回来，再往前，就这几个动作，很简单，就跟划船一样。你看，第一个把脚推出去，啊，推出去，延伸，屁股往前拉回来，坐回来，再往前弯曲，再出去，这样会走。去试试看，把动作先做会。